知道我们睡觉打呼其实跟你的生活态度有关吗？因为打呼就是我们喉咙的呼吸道有狭窄，甚至有一些会有阻塞的问题。如果你的家里都很脏乱，到处都是灰尘尘螨，就会有可能让你有过敏性鼻炎，会导致你鼻塞。这时候你嘴巴张开呼吸，打呼就会变严重。或者可能饮食不节制，脖子变得有够粗，你呼吸道变得非常的狭窄，导致你容易会有一些打呼，甚至呼吸中止的现象。再来，如果你吃饭吃得太快，让你的喉咙都没有适当的运动，可能会让你喉咙的肌肉变得松弛，晚上这种松弛的声音就会慢慢的跑出来。所以保持好自己良好的体态，养成自己良好的生活习惯，才是解决打呼的第一步哦。还想了解更多耳鼻喉小知识吗？赶快按赞订阅哦！